我來看海巡署昨昏佇咧台中外海查到2隻外國船非法佇咧海頂輸送油來交易，照違反海洋污染防治法來上班。學者警告，這種非法買賣油的案件，唔但是走私，也佫會破壞咱國的關鍵基礎設施，一定要注意。青山透早2點，2隻外籍個船隻佇台中大甲外海大約30海里，無正常挖苦到陣真可疑，海巡人員經有雷達掌握，駛巡航艇趕往現場，看到巴拿馬籍油輪甲聖多美普林西比籍個貨輪挖苦到陣雙方油管連條咧，敢若進行非法的轉盤油，無採取適當防制排泄做法，水警船抓到現行犯。兩船油管相連，疑似進行柏油作業，且未布有防污設備。海巡人員隨即錄影搜證，並實施登檢，嚴正喝止兩船立即停止柏油行為。本案將依違反海洋污染防治法，函送海洋保育署裁處。對2隻船的動態甲油品來源，海巡署匯報相關單位來進行調查。特別注意的是，頂個月發生騙訛積漁船來境外背負涉嫌賣油的案件。還有去年新竹海巡查到3部的中國搬油船，這類非法的搬油案件，大部分的甲 AIS 船艇自動識別系統關起來，閃過查緝。學者講，無排除中共就有機會打造不是傳統的軍隊來危害台灣國安。那這也可能會變成敵方，這是用來走私，或者是威脅台灣水下電纜設施的這種做法，也就是影子艦隊。那這些都會影響到海上的安全以及海下基礎設施的安全。對中共長期就海警、海上監察甲民兵出入台灣周邊的海域進行戰場經營，海委會主管關闢林講，中共捕捉地帶威脅侵權，科學緊張情勢，長期消耗台灣海巡執法的能量。不過政府又要繼續加強離島甲前沿據點防護能力。記者綜合報道。